晚安，玛卡巴卡。徐美静不唱歌，狂划水，引众怒求退票。双 J 周杰伦、蔡依林雨中开麦超浪漫。49岁新加坡歌手徐美静20号在南京举办演唱会，不过却惨遭嫌弃，被评史上最烂。我在开玩笑啊，就是看他的样子唱不动歌，但是每次唱完歌呢，就在那边唧唧歪歪，唧唧歪歪。徐美静演唱会2小时，互动就占了1小时多，引起粉丝不满，纷纷求退票。票卖那么贵，一直在互动不唱歌，把遗憾给他唱，真的要惹人生气了。你在说是谁在说？无语，别唱。不是，这个演唱会是让他们来台上来才艺表演的吗？据传徐美静是因为状态不好才和歌迷一直互动，但这一次让她口碑大翻车，只能说指挥这招只有500使用啊。你说双 J 周杰伦、蔡依林分别在杭州、温州巡回开唱，恰巧的是两场都下起滂沱大雨，尤其周董这场超壮观，5万歌迷一起买最贵的票，淋最大的雨。超级敬业，林雨人卖力开唱，让粉丝就刚新，画面超鲜，美到冒泡啊！